榜第六名，倪妮。倪妮分享了一组日本游玩照，全世界拍游客照最走心的就是倪妮了吧，每张都是杂志大片的即视感，没有刻意的摆拍，一切都是最简单最自然的样子，全程素颜，一点偶像包袱都没有，随手拍个合照都是自信的文艺女神模样，就连大口吃肉也能拍出优雅范。看了倪妮的游客照，所长发现这些年的旅游简直都白去了。红榜第五名，陈都灵。陈都灵 cos 了赤木晴子，一副元气满满的运动少女模样，看到她，所长心中有了初恋的感觉。有不少网友拿她和王祖贤版本的晴子做比较，虽然陈都灵打起篮球的动作有些僵硬，不如王祖贤灵活，但是单说造型，所长觉得陈都灵版本的晴子更清秀更元气，简直就是从灌篮高手走出来的赤木晴子本人。红榜第四名，陈瑶。陈瑶出席颁奖礼获最具潜力艺人奖，一身红色修身连衣裙惊艳了全场，凹凸有致的美好身材，性感迷人的锁骨，没想到看似小巧可爱的她身材竟然这么有料，包臀开叉的设计不仅添了一份妩媚风情，更是让她实力秀了一把大长腿，在她身上所长仿佛看到了第二个倪妮，妩媚性感，未来可期。红榜第三名，欧阳娜娜。欧阳娜娜空降了新浪办公室，为工作人员发放爱心零食，穿了一身很随性的 oversize 大外套，笑起来甜甜的，很有亲和力，完全没有明星架子。他还在零食包装上贴了自己小时候可爱模样的贴纸，而且都是双手送到员工手里，真是一个有心又有礼貌的美少女。新剪的短发更是帅到了所长，从可爱乖巧的邻家女孩变身酷 girl， 短发为她增添了一分冷艳气质，发量更是要羡慕死不少人了。红榜第二名，宋茜。宋茜登上了时尚 Cosmo 杂志封面，大片里优雅中带着一分慵懒的感觉，复古的草编帽给整身 look 增添了几分度假气息，还能盖住她的大额头，素雅精致的妆容中暗藏了小心机，独特的雀斑妆很加分，以前都说雀斑是缺点，看了宋茜的雀斑，所长感受到的却满满都是高级感。红榜第一名，佟丽娅。佟丽娅为时尚芭莎拍了一组大片，举手投足间尽显妩媚韵味，黑裙营造优雅神秘气息，红唇的加持更是让她气场全开，变身性感女王，新疆妹子的五官都很立体，很适合冷艳的大红唇，连她自己都说这次终于选对了口红色号。佟丽娅还作为国宝守护人亮相了国家宝藏，一出场就惊艳了现场观众，一身传统的汉服被她穿得高贵又惊艳，所长觉得她美得足够被称为国家宝藏了，现场婀娜一舞简直就是仙女下凡。想和佟丽娅一样美若天仙，关注公众号更美，你也能 get 她的变美秘籍，下载更美 APP 还送佟丽娅同款美肤项目哦。